他们都说平湖这家烤冷面好吃，我们来试一下吧。先铺个冷面，打个鸡蛋，加的料放到一边慢慢煎，方面烤刷个酱，哇，这个酱刷的看起来就很够味，全部都切块在一起翻炒一下。这个就是酱汁版的烤冷面，干脆给我2个筷子算了。这个芊真的，这个是加了热狗、金针菇、鸡排，满一份啊，17块。它这一家酱汁是很多的，滋润版的一个烤冷面，这边全都是酱，这样吃起来它就更有味吧。面皮，香的。这个金针菇是它有腌制过的，就不但往常跟北加里。热狗还有鸡排啥的，全部都切成小块的，吃起来就很方便。量还挺多的，这一份下去应该晚饭都不用吃了。我们找了2个食家豆加的，哇！妈呀，这也太甜了吧！现在是食家豆的季节嘛，怎么会这么甜？天啊，超标啊，完全！